第二天，女人是扶着门框走出来的，一扭一扭的，双腿好像被粘在一起，迈不开一样。她刚出来就被我哥打横抱起来，女人一脸的惊恐，看着我哥，眸子里满是泪水。求求你了，让我回家。我看着女人，咽了咽口水。她可能不知道，她这副楚楚可怜的样子，被男人看在眼里，就是致命的诱惑。果然，我哥舔了舔舌头，不顾她的哀求，一把她扔到了床上。听着屋里的撕心裂肺的求饶声，我妈冲着地上狠狠地吐了口水，死装，指不定多响呢。等我哥一脸厌足的出来后，我妈找了个绳子，把女人的四肢牢牢地绑在床上，防止女人再偷跑。我有些于心不忍，小声地说：“妈，不然把绳子解了吧？你看她的手腕都勒流血了。”我妈一巴掌扇我脸上：“什么玩意儿？有你说话的份？她既然进了我家，就是我家的玩意儿，轮得到你在这里说三道四？”我摸着瞬间肿胀起来的脸颊，瞬间闭了嘴，什么都不敢说了。晚上的时候，我哥喝得醉醺醺的回来了，身后还跟着3个大汉，我都认识，是我们村有名的流氓，平时偷鸡摸狗，不务正业，加上我哥是我们村的四海，我心下一紧，弱弱的喊了一声哥。但是我哥看都没看我一眼，带着4个人直冲冲的向绑着女人的房间走去。我一咬牙拦在门口：“哥，你喝多了。”我哥还没说话，我妈就一把冲出来，把我拽到一旁，打了我一顿，边打边气喘吁吁地说：“男人是天，男人们找乐子，你他妈插什么嘴？”我用手捂着头，连哭带喊，连连求饶：“妈，我不敢了。”4个人折腾了半夜，房间里才没了动静。我爬起来，把灶上温着的饭给女人送了过去。推开门，就是一股刺鼻的石楠花味。女人身上青青紫紫的，我用身上的烂衣服把女人脸上的液体擦了干净后，才用勺子把饭送到女人嘴边，女人却别过了头。她看着我，人可真丑啊！我不知道怎么回答她，只能低下头。她突然咯咯的笑了，她说：“我们家族很记仇，从来都是睚眦必报。本来家里是派我来这里了一桩事的，但是没想到惹上了更大的恩怨。你今天给我送了一顿饭，我还你一句话，从明天开始，村里所有的肉都不要吃了。”得了女人这句话，我松了口气，端着托盘出了门。第二天，女人就死了，没人知道她是怎么死的，只知道发现她的时候，尸体梆硬梆硬的，大夏天的，冷得却像一块冰一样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总感觉女人的尸体是勾着嘴角的，好像在笑。我妈冲着女人的尸体吐了口水，嘴里骂骂咧咧的说晦气，这么就死了，白瞎了她2顿饭。等她骂够了，才指使着我把女人丢出去。我把女人背到了阴气最重的乱葬岗，蹲下身盯着女人的尸体看了好一会儿，才扭头跑回了家。我到家后，我妈正拿着手腕粗的棍子蹲在院子里等我，看到我不管3七21，拿起棍子就往我身上招呼。我不敢躲，只能抱着头求饶。等她气喘吁吁的打累了，我才抱着头连滚带爬的回了房间。我拿着床头的石灰在流血的地方撒了一遍，才堪堪止住了血。心伤夹杂着就痛，整个身子破败不堪，我看了都嫌弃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是被尖叫声吵醒了，我一个咕噜滚了起来，跑到院子里一看，只见我家墙根的地方堆满了密密麻麻的肉虫，根根肥胖硕大。我哥眼冒金光地看着，肉长虫香得嘞，自从爹死后就再也没吃过了，现在这么多，发财了。我哥只派着我妈去村子里喊人一块抓，我妈在一旁点头哈腰的，一脸讨好的出了门，没一会就把全村的青壮年都叫了过来。平常人看到这么些肉长虫可能会发怵，但是我们这里穷山恶水的，没人怕这个。而且这些肉长虫好像格外的蔫巴，不仅不咬人，甚至连动都懒得动，好像出来就是为了被人抓一样。没一会，肉长虫就全部被抓干净了。我妈在院子正中央架了一口大锅，大家洗洗刷刷，杀蛇的杀蛇，剥皮的剥皮，没一会儿就炖了满满一锅的肉虫，那味道香的人直流口水。炖好后，每个人都吃得大快朵颐，满嘴流油。我在旁边看的，一直咽口水，不过想起女人的话，愣是死咬着牙，一口没吃。不止我没吃，三叔公也没有。三叔公坐在门口的石头上，有一搭没一搭的抽着手里的旱烟，眉头皱得死死的。我小跑到三叔公跟前，看着地上的肉：“三叔公，您怎么一口都没动？”三叔公是我们村里的阴阳先生，早些年很受人敬重。后来隔壁村的胡瞎子说三叔公是骗子，没真本事。村里的人以讹传讹，渐渐的真没什么人信他了，更甚者还组团排挤他。三叔公这些年过得一日不如一日，应该好久没沾过荤腥了。现在满满一碗香的吊人舌头的肉虫摆在他面前，
他竟然忍得住。三叔公叹了口气，浑浊的眼睛死死地盯着我。现在也就你愿意听我2句话了。如果你信我的，那些肉千万一口别动。那些蛇有古怪，这些肉也有。我总闻着这些肉里有尸臭味。讲到这里，三叔公又冷哼了一声，总感觉自己吃定了别的东西。但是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，到底谁是大鱼，谁是小鱼？到底是什么吃什么，还尚未可知啊！我手一抖，有些震惊地看着三叔公，第一次感觉村里的人好像误会他了。第2天的时候，我们村的人全都大了肚子，隔着肚皮能看到大肚子底下有什么东西鼓鼓囊囊的，好像要破肚而出的样子。村长的脸色惨白惨白的，硬撑着驾着牛车去隔壁村请了胡瞎子过来。胡瞎子连连摇头：“你们村沾染了邪祟，全村都惹上大麻烦了，难搞难搞哟！如果是早些年，我还有点办法。这些年我因为泄露天机太多，遭了5弊3缺，瞎了1只眼睛。倘若再管了你们村这事，只怕另1只眼睛也保不住喽。我现在垂垂老矣，以后怕是活着也不易啊！”村长是人精中的人精，一听胡瞎子的话，立马明白了他的意思，急忙召集全村的人，凑了一笔钱给了胡瞎子。胡瞎子一边摩擦着钱，一边喜笑颜开地说：“罢了，看在你们村兴城的份上，我便是豁出命也要帮你们一把的。”胡瞎子话说的敞亮，村里的人也都信他。但是谁都没料到，他第2天就死了，死在村里的水沟旁。被人发现的时候，已经成了一具白骨，身上缠着数不清的肉长虫，只能从衣服的边角料可以依稀看出是他。看到胡瞎子的尸体后，村长整个人都瘫软在地上，脸煞白的。完了完了，胡瞎子这么有本事的人都死了，我们可怎么办啊？只能等死吗？这时候我妈眼尖的看到瑟缩在角落里的我，揪着我的耳朵：“你为什么没事？你肚子为什么平平的？你有什么古怪？快救你哥，不然我打死你！”我妈打得我口鼻出血，村里的人都在一旁殷切的看着。就在我快要被他打死的时候，三叔公把手里的旱烟往牛皮骨上重重的磕了3下，就吓了我。他佝偻着腰说：“金宝的命是我保的，别为难孩子了，你们身上的事我有办法平。”众人这才恍然间忆起，这位风烛残年的三叔公曾经也是久负盛名的阴阳先生啊。村长本着死马当活马医的态度，让三叔公试试，如果不成功，到时候再打死我也不迟。三叔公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用刀划破自己胳膊，放了满满一碗血，又把血稀释兑水，给村里每个人一口。三叔公惨白着脸说：“我身负道家正气，我的血可以暂时压制这些邪祟。”众人将信将疑地喝下血水后，肚子立马恢复了平常。村里的人态度和刚才判若两人，纷纷恭维着三叔公。三叔公却皱着眉，摆摆手说：“这事现在还不算晚。”晚上夜深人静，我趁所有人都睡着后，跑到了三叔公家。三叔公看到我，变了脸色，惊魂未定的把我扯进他家：“你怎么来了？你知不知道这2天村里不太平？你大晚上出门，想死吗？”三叔公虽然是斥责的语气，但是却听得我暖暖的。我鼻子一酸，把平时攒的锅底挥递给他：“三叔公，我今天看你的胳膊流血了，你用这个止血，很快的。”三叔公先是一愣，随后也红了眼眶，摸着我的头，一连说了3个好字。我看了看万籁俱寂、被黑色笼罩的村子，犹豫了很久，还是小声地说：“三叔公，不然我们走吧。这里的人都不是什么好人，你犯不着费劲巴拉的救他们。你只是暂时压制他们身上的东西，都得放一大碗血，彻底平了这事，不得要了你整条命。三叔公，他们不值。”三叔公叹了口气，伸出手，颤颤巍巍地摸向我的头：“娃子，几百条人命，哪有你说的那么轻松？我当时出事的时候，曾跟我师父发过誓，愿以我血溅轩辕，哪怕以身殉道，也在所不惜。这个村的人虽然小恶有之，但是罪不至死。几百条人命，我不能不闻不问。而且这事没你说的那么严重。什么死不死的？等我平了这事，就带你离开这里，以后我们四海为家。我带你去大城市看看，我还有点积蓄，到时候供你读书。”我鼻子一酸，狠狠地点了点头说：“以后你就是我亲爷爷。”暖黄的灯光下，三叔公笑得很慈祥，他递给我一块玉佩：“拿好，现在村里怨气笼罩，都人不人鬼不鬼的，你把这个拿好，关键时刻可以护你周全。还有，我不在你身旁的时候，你谁都不要相信。”三叔公目光灼灼地盯着我，我毫不犹豫地点了点头。可惜我终究没有等到那一天。三叔公一连3天都没有解决这个事情，村子里的人肚子又大了起来，比上次还要大，肚皮鼓鼓囊囊的，大得透明，似乎里边的东西随时都能破肚而出。
恐惧能吞噬人的理智。我哥目光灼灼的看着三叔公，三叔公能救我们一次，就能救我们2次。三叔公都这么老了，他死了总比我们死了强。我心中警铃大作，一马当先的挡在三叔公身旁。我妈一把拎起我，把我狠狠的扔到一旁，我的头磕到石头上，瞬间变得昏昏沉沉的。彻底昏死前，我看到三叔公正看着我，一脸的担忧。等我醒了之后，已经是晚上了。我费劲的爬起来，只看到一个大铁锅，还有三叔公散碎的衣服和森森白骨。我费劲巴拉的爬起来，把骨头一根根的捡起来，连带着三叔公的衣服一起埋到了乱葬岗。埋完三叔公后，我又走到了扔女人尸体的地方。5天过去了，这具尸体不仅一点腐烂的迹象都没有，而且更加的明艳动人。我缓缓的蹲了下来，眼睛里带着蚀骨的恨意。我说：现在好了，最后一个能救他们的人也被他们杀死了，你可千万别让我失望啊！村长连夜去城里找了个有大本事的人，一脸骄傲地说：这是石方，别看人年轻，本事可大着哩。石方没搭理村长，四下环顾了一圈，然后把目光定格在我身上，死死地盯着我，看得我有些发怵的缩了缩脖子。好在很快石方移开了视线，他看向村长：这件事不是只有吃蛇那么简单，你们村里最近有死过人吗？女的。我妈连忙挤了出来，点头哈腰地说：前几天我家来了个外地的姑娘，死了，不知道跟这件事有没有关系。石方眉心一跳：尸体在哪？我妈一把把我从人群里拽出来，指着我：她扔的。石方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点了点头，让其他人都回去等消息，独独留下我。我妈走之前还死死地掐了一下我的胳膊，在我耳边低声说：有点眼力见，让你干嘛你就干嘛，救不回你哥我打死你。我浑身一抖，弱弱地说：我知道了。我妈这才满意的走了。待人走光后，石方看着我一脸的笃定，他说：你知道是怎么回事？我心下一惊，急忙摇头否认。石方却不依不饶地说：刚才其他人身上都怨气沸腾，唯独你干干净净的，你能解释得通吗？我还是摇头，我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如果我知道怎么回事，我早就说了，也不会看着三叔公被人。话说到一半，我黯然地低下了头。石方却冷哼一声：小把戏罢了，倒是把你们骗得团团转的。我猛地抬起头：你什么意思啊？石方沉吟了半晌，然后盯着我说：阴阳先生的本事没有你们看到的那么简单，如果不是他自己想死，就凭你们村里这些玩意儿也能杀得了他。冷汗瞬间爬满了我全身。你是说三叔公是自愿死的？可是为什么啊？我再问下去，石方却什么都不肯说了。他拎着我，让我带他去乱葬岗找女人。我开始不肯，石方也不着急，他悠悠地说：是你自己带我去，还是我跟你妈说，让你妈让你带我去？想到我妈，我只能低下头，认命的往乱葬岗挪着步子。我边走边闷闷地说：我们村没有好人的。石方却不以为意：我知道啊，那又如何？我有些诧异地看着石方：为什么你明明知道救的是一群坏人，还是要救？石方停下步子，很认真地看着我：因为我是道士，我的使命是杀邪祟，保证阴阳协和。至于人的好坏，不是我该管的事。我鼓着腮帮子：做事不论对错，救人不分好坏。那你也不是好人。石方突然笑了，他说：或许吧，我不是个好人，但是我绝对是个好道士。我们就这么有一搭没一搭的说着话。到了乱葬岗，石方看到尸体的一瞬间，突地变了脸色。这是我第一次在他脸上看到这么凝重的神情。石方眉头皱得很紧，他说：这事没那么简单，这个东西不是人。我心下了然，并不觉得惊讶。石方把女人摆成大字的姿势，又从背包里拿出5颗又粗又长的钉子，分别钉在女人的手心、脚腕以及额头处。每钉一颗，我都能听到一声凄厉的惨叫。我吓得浑身发抖地蹲在地上。石方瞪了我一眼：捂住耳朵，别被蛊惑。我伸出手，颤颤巍巍地捂住了耳朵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石方才脸色惨白地把我的手从我耳朵上扒了下来。石方头上冒着豆大的汗珠，气喘吁吁地说：我要下山一趟，去拿一些东西。今天晚上我用封魂钉钉住了他的七魄，他翻不出什么风浪。但是你今天晚上要在这里守着他，切记别让任何人靠近他，知道吗？听到让我守着他，我吓得浑身一个激灵，结结巴巴地说：我有点怕。石方手掌虚浮地拍了拍我的肩：不用怕，且不说我现在盯着他，他翻不起什么花来，就单说你身上有别人下的钩子，那个人为了自己的目的也不会让你出事。
钩子。我心下一惊，是三叔公吗？石方没有直接回答我，只是说：“你把我交代你的事办好，等这件事了，我就告诉你。”我只能无奈的点了点头。晚上，我坐在女人的尸体旁，整个人蜷缩成一团，脑子里满是今天白天时女人凄厉的叫声。石方虽然再三言明女人害不了我，但是万一呢？我深吸一口气，哆哆嗦嗦的对着女人的尸体说：“我可没有对不起你的地方，你千万不要害我啊！”我心里其实更盼望着你能成事，但是我还只是个孩子。石方非得拿镇魂锭扎你，我拦也拦不住。你别恩将仇报啊！就在我絮絮叨叨的时候，草丛里突然传出来窸窸窣窣的声音，我当时便吓得大叫了起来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一脚踹到了地上，声音卡在嗓子里，戛然而止。借着月光，我看清踹我的人是我哥。我哥瞪了我一眼，再喊我就打死你！我吓得缩了缩脖子，立马安静了下来。我哥身上带着浓浓的酒气，身后还跟着同样刚喝完酒的其他三孩。我有些犹疑的看着我哥：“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乱葬岗可不是什么好地方。”我哥嘿嘿的笑着，没搭理我，只是蹲下身来，伸手去解女人的衣服。我一脸骇然的看着我哥，他是想：“哥。”我哑着嗓子：“他已经死了，你别再折腾他了。”我话还没说完，我哥就站起来，一脚把我踹到地上。他恶狠狠的看着我：“再吵我就杀了你！”我立马噤了声，他是真敢杀了我。我在他眼里和阿猫阿狗实在没什么区别。我哥他们快天亮的时候才离开的，等他们走后，我走上前去整理女人的衣服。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总感觉女人的脸色要红润了很多，甚至就连尸体上也有了些温度。难道就在我胡思乱想的时候，石方过来了？他看到我的脸色有些苍白，随口问了我一句：“昨晚上没发生什么吧？”我急忙摇了摇头：“没发生什么。”石方应了我一句，然后就不再搭理我了，自顾自地走到女人旁。但他只看了女人一眼，就脸色大变。他疾步走到我身旁，抓住我的手腕，然后死死地盯着我。昨天晚上真的什么都没有发生吗？他的怨气、湿气、戾气暴涨了这么多，稍有差池，你们全村的人都得死。全村人都会死吗？我摸了摸身上还隐隐作痛的伤痕，坚定地说：“没有，昨天晚上什么都没有发生，只有我一个人在这里。”或许是我的表情太过坚定，石方竟然真的信了下来。他深吸了一口气，让我去村里找一副刷红漆的桃木棺材，还特别嘱咐我，一定要让4个身强力壮的青壮年，平时看上去心眼很好的人来抬。我点点头，心想，不是青壮年也抬不动啊。至于要心眼好的，可能是因为这类人身上自带浩然正气吧。因为打着石方的名号要东西，村里的人有求必应，没一会儿就有4个身强体壮，浑身都是肌肉块的男人跟我上了山。我们到山上的时候，石方已经把女人身子上的长钉都取了下来。奇怪的是，又粗又长的钉子在女人身上钉了一晚上，竟然一点痕迹都没落下。我顾不上问，石方就催促着我们赶紧帮忙把女人装棺。我心里还有些奇怪，女人就这么瘦瘦小小的一个，她自己都能装得了，犯得着我们这么多人一起吗？但是拽住女人胳膊的一刹那，我就懂了，女人实在是太重了。我们6个青壮年一起才堪堪把女人抬了起来。等把女人放进棺材后，我们都不约而同地瘫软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。一个人壮着胆子问石方：“道长，这是咋个回事啊？这比耕地的牛还要重嘞。”石方缓了缓脸色，指着女人的尸体说道：“说不清为什么，这个女人身上的湿气怨气突然暴涨，近乎凝成了实质，所以才这么重。”又一个人惨白着脸，脸上带着一丝后怕地问：“那这下子把她放进棺材里，她不会再出什么事了吧？”石方站起身来，摇了摇头：“自然还是不够的，这就是我为什么叫你们上来的原因了。”4个人都不明所以地看着石方，而石方在他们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用脸划破他们的脖子，一剑封喉，温热的鲜血沾上我的皮肤。我茫然地看着石方，他们也是，脸上的茫然的神情还没来得及收回去，就停止了呼吸，死之前眼睛瞪得大大的，死不瞑目。我不可置信地看着石方：“喂，为什么？你为什么？”石方却不搭理我，自顾自地剖开他们4个人的胸膛，取了满满的一碗血，又把4个人的血混在一起，放在阳光最足的地方暴晒着。等做完这一切，石方才松了口气，擦了把头上的汗，坐到了我身旁。我微不可察地侧了侧身子。石方瞥了我一眼，他说：“你不用害怕我，我不会杀你。”我闷了好一会儿，才问石方：“
那他们呢？你为什么要杀了他们？我们这里穷山恶水的，他们是为数不多的好人，他们惹你了吗？你为什么要杀了他们？石方深深地看着我，我杀他们实属无奈，杀他们是为了救更多的人。我梗着脖子，谁都是爹生娘养的，谁的命不是命？更何况他们是好人。你杀几个好人，就是为了救一堆坏人，这就是你说的道吗？石方眯了眯眼睛，对，这就是我说的道。杀一人而保百人，把生命的损耗降到最小，这就是我说的道。或许我的道是错误的，但是你想让我认错，也要等你有能让我认错的资本以后再说。我深深地吸了口气，我没这个本事。石方也不再搭理我，扭头去端起在太阳的暴晒下即将凝固成浆的血，然后走到棺材旁，围着棺材的周身都画了一圈符。做完这一切后，石方脸色苍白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让我搀扶着他下山。村长等人早就已经在山脚下等着了，他们看到石方，殷切地围了上来。道长，怎么样了？解决了吗？石方一开口，语气里是满满的虚弱。还没有，不过已经暂时稳下来了。我今天损耗太大，没办法再撑下去了。等明天我再去主持一下，把他埋了就行了。大家听到石方这么说，纷纷松了口气，喜笑颜开地夸着石方有本事。至于那4个人，甚至都没有一个人问一嘴。我们这里山路不好走，石方又很虚弱，再加上他又跟我最熟，所以晚上的时候自然而然地住在了我家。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敲响了石方的房门。石方看了我一眼，然后正襟危坐地问我，找我什么事？我深吸一口气，看着石方，你还欠我一个解释。你答应过我要告诉我我身上跟的人是谁，还有三叔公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我说完后，石方勾了勾嘴角，你不会真的以为这世界上有无缘无故的好吧？你跟你说的那个三叔公素昧平生，你也不想想，他凭什么为了救你搭上自己的性命？桌子上烛火跳动，我悠悠地看着石方，所以你告诉我为什么？石方低下头想了一下，然后看着我，那个三叔公有没有给你什么东西？任何东西都算。我想了一下，然后掏出口袋里的玉佩递给了石方。石方接过玉佩，左右摆弄了2下，突然就笑了。他说，如此这一切便都说得通了。这个玉佩本名叫引魂佩，是用来换魂的。如果我猜的不错的话，你那个三叔公应该是垂垂老矣，再加上受着5弊3缺的苦，所以盯上了你这副身子，又做了个局，让你心甘情愿地带着这个玉佩。届时玉佩的阴气渗透到你体内，他便可以不费吹灰之力地占了你这个身子。等等，我打断了石方，有些疑惑地看着他，你说三叔公犯了5弊3缺，可我看他好好的，并没有哪里不对劲。石方叹了口气，5弊3缺并不是只有身子上的残缺，5弊是鳏寡孤独残。你三叔公可曾有妻子儿女？我摇摇头，三叔公一生未娶。石方摸着下巴，如此便是了，他是犯了孤缺。石方说完后，我整个人犹如泄了气的皮球，瘫软在板凳上。虽然心里已经信了7、8分，但三叔公是这么些年唯一一个对我好的人，我不死心的问，你没有骗我吧？石方突然笑了，我这个人虽然不算是什么好人，但是却从来不屑于骗人，也称得上一个光明磊落。再者，骗你对我也没有任何好处。石方这话说完，我彻底的信了。对，从刚认识到现在，他一直在我面前饿得肆无忌惮，而且他也实在没有骗我的必要。我咬了咬牙，起身对着石方砰砰砰磕了3个响头。我说，你能救救我吗？我不想死。石方却一脸寡淡的摇了摇头，他说，我没办法，我的使命是斩妖杀鬼，使阴阳协和，并不想介入个人的因果，抱歉。我浑浑噩噩的从石方房间里走了出来，阴森森的月色洒在桌子上，我心下一片悲凉。我活着的时候别人把我当狗，现在要死了也没有人在意。我攥紧双拳，凭什么？凭什么我这一辈子都要给人当垫脚石？既然没人救我，那么我便只能自救，不管付出任何代价，我都要自救。27。第二天，石方让我们全村的男女老少都在乱葬岗集合，性命攸关的大事，没有一个人敢耽误。天还不亮就成群结队地上了山。中途的时候，他看到我，几次欲言又止，我勉强的朝他扯了扯嘴角，没事，我理解你，反正我这一辈子过的人不人鬼不鬼的，早点结束也好，只希望下辈子能过得幸福点。石方听到我这么说，松了口气，你能想开自然是最好的。我低眉顺眼的没再说话，不给人添麻烦自然是很好的。石方让我们一起挖坑，
不管力气出多出少，每个人必须铲一捧土。石方解释道：“你们吃了他的同族，又害死了他，怎么算都是你们欠他的。今日一人为他铲一捧养生土，以前的恩恩怨怨便都一笔勾销了。此后桥归桥，路归路。”我看着来来往往的人群，内心只觉得讽刺。一条人命在他们眼里，铲一捧土便算是抵消了。公正严明，当真是世界上最大的笑话。等把人埋好后，众人都松了口气。石方瞥了一眼，还不算完，今天晚上必须得有一个人守坟。不过守坟的人可能会煞气入体，身子有点虚，不过也没有什么大事。众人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谁都不愿意。石方说：“既然没人愿意，那这个女人是谁直接害死的？不然……”石方的话还没说完，我妈就一把把我推了出来，说：“让我家二娃子守。”二娃子愿意。石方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你……他刚开口，我就打断了他：“我愿意，反正我现在也没几天好活了，还不如直接来守着，沾一身煞气也不算便宜了他。”石方点了点头，谁守对他而言无所谓，只要有人在就好。石方他们刚一走，我就拿着铁锹刨开了坟，然后用袖子把棺材上的血符擦得干干净净。不大一会儿的功夫，棺材里就传出来砰砰砰的声音，我狠狠地松了口气，看来是可行的呢。晚上的时候，我回了村，村里的人肚子都鼓鼓的，甚至有的人肚子里爬出来一条一条的肉长虫，都还带着血，丝丝的吐着信子。到家的时候，我看到了我哥的尸体，还有我妈，她虚弱的向我伸出手来，想让我救她，我却一脚把她踹到了一旁。既然你不拿我当儿子，我又何必把你当母亲呢？石方脸色惨白的瘫在床上，封印蛇女已经废了他大半的精气神，他现在自身都难保，更别说管村里这些闲事了。石方惊恐的看着我：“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”我在石方跟前坐了下来。为什么？我眸光一闪，自然是我想活着。我求你救我，但是你不救我，我只能自己动手放出蛇女了。石方强撑着问我：“你想活着，哪怕赔上全村人的性命也在所不惜。”我点点头。他们的命是命，我的命也是命，哪里来的高低贵贱之分？你有你的道，我也有我的处事方式，抱歉。石方闭上眼睛，没再说话，任由成千上万的肉虫爬到了他身上。全村人都走光后，女人帮我处理了玉佩的事。就在我扭头想走的时候，女人叫住了我。她说：“你从一开始就知道我是什么东西吧？”女人虽然是在问我，但是神情却满脸的笃定。我知道瞒不过，只能乖乖承认。对。听到我的回答后，女人扯了扯嘴角，如此便就好说了。在你家的时候，你帮过我，我嘱咐你不要吃任何肉，祝你逃过了一劫。后来你帮我破了封印，我又帮你解决了你身上的东西，如此我们也算是两清了。本应该是互不相欠的事，但是你爹杀了我家族那么多条命的事，你说应该怎么算？我从一开始就跟你讲过，我的家族睚眦必报，不死不休。